这就你带我来大馆子呗？这还不大呀？寇三刚才给我发了好几遍语音，这是想我了吗？还整了一个这么大的红包，问问他啥情况，给他支个电。老什么？今天在家吃剩饭。嗯呐。我给你转个红包，你领着出去吃。啊，不用，寇哥，我有，不用。你收了，然后那个王岩没眼评估，出去了。啊，行，妥，我只能给你办明白的。啊，行啊，好了，寇哥，那我就不客气了，寇哥，这事儿交给我，你就放100个心吧。Later， 没事，咯楞嗓子。音乐走。喂，王哥。爷爷，哎，我现在开车，现在往你家去呢，晚上出来吃个饭呗，我请客。我没在名古屋，我来福冈看记载来了。啊，那没在名古屋啊，那太遗憾了。下次我请你。行，那回来再说吧。行，好，心情好，我再喝瓶小红牛，我请他下顿日本最大的馆子。走，火速奔往老程家。变脸比翻书还快。你咋又来了呢？我请你吃饭去，走啊！真的假的？我让你看看什么叫做真正的大馆子啊！行，这就你带我来大馆子呗？这还不大呀？好几百家店呢哈，还全国连锁是吧？程哥，这环境咋样？是不是挺好？不再点啊，程哥。吃不了。哎呀，待着干啥呀？吃着玩呗。别人咋的？对我真好。没有啊，程哥今天吃咋样啊？脑满肠肥，破费了小易。哎，都哥们儿。